强上游强势回归。我知道我是没有用的年轻人，只听见期盼，却不曾感到未来。吴崇宁开了一个签唱会，到了台中逢甲夜市，结果一进去来了三个工作人员，就爱理不理，然后我就觉得哈，我还一出道就下坡了。男张唱起来好有味，我觉得他们两个根本就已经在谈恋爱，就是一对嘛，对，差没垃圾，歌曲在谈恋爱。我们很怕你们飙高音那边对看亲切，亲切，哎，对。其实是你的第一部戏，我的第一部戏应该也是你们的第一部戏，也是我的吧，也都算是的。当时年纪那么小，他那时候已经有暗恋别人，可以讲吗？有八卦，有八卦，有当年喜欢天王，天王。有今天要来合体哦，好久不见的战友，经典的场面要出现。然后他们这种合体哦，在过去曾经合作过，今天再来一次。如果今天没看到的话，我告诉你，你在等重播，等重播好了，半年之后才重播。对对对对，好严格哦。一起来欢迎第一位梁文音来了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 好久不见啊！好久不见！哎，你整个人变得不一样，好亮，你好亮哦，亮起来！我穿黑色，不是，你整个人在发光，有亮光，然后那种性感嘛，完全就性感。我身上居然会有性感的感觉，黑色很性感，黑色显性感啊，身材多好，而且就是文音的声音一出来，其实就带我们进入记忆的漩涡，很舒服。对，这我的新歌啦，好好对待他。对，我的专辑名称，好好对待他，好好对待自己，好好对待别人。除了新歌，好好对待他以外，我们还要来跟这个老战友一起来。对，我超级开心，我其实没有跟他合作过。OK， 真的吗？哎，我现在握麦克风会有一种想做什么，你知道吗？怎样？想吹油门呢？哎呦，你刚刚环岛回来，刚环岛回来，刚刚骑重机环岛回来，昨天晚上1250公里，很强哎！我都屁股会不会开花了？对啊，我们在中部还遇到文音呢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，加油！宜兰，然后身上都是灰尘，先跟他们全部。一定全黑的，衣服都是黑的，然后沙子，然后去洗把脸，然后用袖子擦脸嘛，一擦，哇靠，跟豆博一样，哇，用仙啦，但是生命就是一个经验嘛，一个冒险，对啊，一个他 experience， 对不对？哦呀，啊呀呀，来，我们今天来看看到底我们有什么样记忆的这个线索，请看第一条线索，请看专
产巨星的选秀节目，就是你参加那个是不是？赛喽，对，星光大道，星光大道，超级星光大道第二届，大家来想想看，可能是哪一个？一起曾经一起作战的伙伴，好吧，一起带来这一首歌，不该。哎呦，位战友，哎呀。真的是从认识到现在第一次合唱，对，怎么可能？我们在比赛时候，我们应该要合唱。我们在比赛时候没有 PK 过，也没有一起，你知道，没被放在一起过，刚好来没有，没有。其实你们两个声音蛮合的，我也觉得，刚这个刚这个不该是那个张惠妹跟周杰伦合唱，对，不该你们两个唱起来不输给他们，哦，辣好大哦，以外貌来讲也算胜。哎呀！我就刚做没有，那我要，那我要定。对呀，对呀，对呀，对啊！对，看到他最近发的唱片有没有？对，你有听吗？哦，有，而且我就是一直帮他转贴。对啊。然后我觉得很开心，因为他那时候啊发片的时候，我就有帮他转贴的时候，就是很谢谢他，就是还是这么认真在唱歌。哦哟，就觉得很棒。是，要哎，我有点声音好听死了，真的好听死了。对的，因为距离上一张也四年了。四年，对，蛮是吗？我觉得好久。对啊，你最近都忙什么去了？最近就是发了自己的创作单曲，这样子哇，也有发，是啊，是新歌，各大演唱会都看到，我有帮你合巡回吧，很难请。我的目标就是，我希望有一天可以像露露一样唱小巨蛋。哦，哎，我唱过小巨蛋了，你唱过很多次小巨蛋啊？对对对，我去那个，因为阿嘉宾有一次乱讲话，左聊天，我们就去了。宪哥的我们也上去了嘛？啊，对对对，宪哥的演唱会主要就是因为我们便宜了，什么便宜是我们。不用钱，他新歌也给他唱一下，叫做新歌叫做《那时候的他》。哎，来来来，唱唱。我还记得，我好想念那时候的他，偷偷牵着手，紧紧微笑，没有。
好，谢谢他们两位精彩的一个演唱。Thank you。来来来来，请坐。坐下。哇，开心呢！来，先看第二个线索好不好？请看。小时候最红的校园剧，那就只有那个啦。有了，我的秘密发言。这个也是其中之一，这算校园剧吗？算，好像，但是有一个更经典的，更经典，就是在学校里面发生的事情嘛。哦，对呀，我要当老师。哎，哦，就那个啥，来一起带来精彩的演唱，欢迎他们。小梦，今天放学过后可不可以进去一下下？哎呀，不行啦。而且要是被我妈知道的话，肯定把我杀了。而且你忘记了吗？我们今天要留在学校补考，哎，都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离开。没关系啦，进去进去一下下就好了，一下下就好了，好不好啦？进去一下下。我说不要，交往这么久，对不对？不要一直，我可以进去你家家一下下就好。不要不要。再不然，我探个头进去一下好吗？个头，小妹你放进去一下下，万老师家也很久没有人来一下下，上课了。好，你们后面有两个空位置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讲啊，今天哦有两个转学生来，我们来看看是哪两位新同学，好不好？好好，我们先来欢迎一下第一位的新同学，小陈。笑一雄，我是男子汉。不要闹了啦！不要再闹了，好不好？个人是感觉，你刚刚这样走出来哦，你应该有很多故事呢，哦。没错。充满喜和乐。好了，不要再开玩笑了啦！我好好跟大家自我介绍一下，这样不行吗？同学，自我介绍一下啦。大家好，我是热门高中八年七班转过来的新同学，我叫小陈。你们可以叫我手枪怪。因为我在那个军训打靶的时候，我每次都是满分，所以同学都叫我手枪怪了。然后我的兴趣呢，就是到各大的模铁去研究啊，去做一个探讨的动作，并且我会在模铁里面呢进行实体的运动以及操演，所以我想要在我们学校开创这个模铁研究社，你要不要加入？要要，我加入。来，我们是高校呢，我们是高级中学，是高级的呢。OK OK， 哎，你还没满十八岁，那个什么模铁社那个不行啦，好，禁止成立，不行不行。那没关系，那我创办直笛社可以吧？直笛好，直笛音乐。对，这是有渊源的，因为国小的时候呢，我音乐课的老师有一个老师叫吴老师，吴老师，他觉得我很有直笛的长才，所以我就一头栽入了直笛的世界。然后我在国小呢，大家都叫我是啊，情欲小迪哥。小迪哥，哎呦，好粗哦，哎呦，等一下，不是小陈同学啊，哎，这个直笛哈，我今天其实真的大家都知道，万老师也不是教音乐的，而且先收起来，先收起来，我们还有另外一个同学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别急，谢谢谢谢谢谢老师，小迪哥，不是小陈，你那边坐。我们再来欢迎一下我们另外一位转学生，好不好？好，欢迎他。Call me rich， 同学们听好了，各位，你们
你们要知道，这整间学校你们的桌子、椅子、制服、包包，通通都是我爸爸买的。我爸很有钱，是这个学校董事。除了同学之外，万老师，我怎么了？听好了，我听好了，我听好了。以前的你只是一个白老师，后来变千老师，我爸回来之后你才变万老师，懂吗？这个同学怎么那么嚣张啊？家里有一点钱，然后眼睛就长到头上去了。对啊，有钱了不起哦。对啊，凭什么瞧不起人呢？你根本狗眼看人低嘛。真的。不好意思，我是人眼看你狗。哎，好好好，不要吵啦。那平常老师怎么教的？就是大家要和睦相处嘛，对不对？啊，你今天去回座座位，座位，哎，座位。老师这里很酸呢，有穷酸味。哎，别这样子啦，勉强先坐一下，先坐一下。我刚刚讲哦，那个道理，我二十几年前哦，麻辣鲜师里面我已经都讲过了，对不对？我来，你知道对不对？小陈，小陈，小陈来，你来，你来。好好好，我跟你讲，我跟你讲，你知道这一根筷子的故事很重要。来了，这个我知道了。来，筷子，你折断它。来了，折断，折断，一根嘛，是不是容易？哦。不是不是，哎，不用嚣张哦，对，来来，再来再来，再给他，再给他。那这一根呢？哎，对对对，这一把，这一把，这一把折断，这一把，注意看呐，折不断的啦，哎，来喽，哇 ，Let go， 来哦，不是，老师再给我点时间。像我演不下去啊，老师。有了，有断了。老师怎么这么轻易就折断了？小迪哥，小迪哥怎么样？好厉害哦！什么事情？好厉害！想问一下，这个你也可以折断吗？你好随便。拿出来了，拿出来。哎，这个，我的，这个怎么，这个怎么？没事没事，带甘蔗来干嘛？今天是来做他挤的啦，他挤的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这甘蔗为什么有一种味道？老师，这个上课不能放进去。霞霞，哦，老师，他上课在那边那个，难怪那个偷吃甘蔗，难怪你刚刚说你的位置有穷酸味，就是这个酸味。你是不是偷吃甘蔗？没有，我刚只是。进去嘴巴一下下，我喜欢哦，好险好险好险，那就好，那就好了，回去做。这个太难吹了啦。不是，我跟你们说哦，这班上同学不管是新来的还是原来的啊，我们就要和睦相处嘛，对不对？啊，你们现在在看彼此不顺眼，有没有一个骂一个，一个骂一个，有没有？我跟你说，他们两个啊。就是从一开学吼到现在二十几年了，有没有？就是看对眼了，哎，他们都有可能是彼此的初恋哦，初恋哦，真的哦。Yeah.
马 Q 唱得很好，对，很经典。这首歌唱得很经典，因为马 Q 有一种那个稚嫩的味道。对，那时候十几岁，对不对？对对，十几岁那最可爱的年代。对对对，有没有啊？结果你又重新翻唱过。对，在2019的一个 EP 里面，2019还在唱，好多好久不见呢。而且他翻唱这首歌是我跟那个主任叶明志去拍的 MV， 是这首歌的 MV。就满满的回忆杀，铁人也是好久没见，对啊，好久没上。去哪里啊？哦，没有没有，有在工作，有拍那个 Iron Man 嘛， Iron Man。还有小凡也是好久不见了，但是他们都没有变，对，一模一样。有啦，有变，变成熟了啦，有啦有啦。没啦，22年前的戏到现在，到现在还一堆人，其实真的走在路上还记不出我的名字，叫范老师。共同创造了历史，是不是这样子？回忆啦。现在都在干嘛？是吧？好久没看到你。现在是全职妈妈，我有两个宝贝啊，两个，而且是两个男孩。哇，那个辛苦了。那你呢？万老师一样嘛，还是偶尔还是会接戏，然后再来，大家就是有些通告，其实都还是看得到。喜欢的工作永远不要忘记它，你要记得你们当时给大家创下的一种记忆的一个回忆。哎，麻辣鲜师是你的第一部戏，我的第一部戏应该也是你们的第一部戏，也是我的吧，也都是都是第一部戏。你们的戏里面，因为要演这个戏，还有潜规则啊？哎，不是，也不是说潜规则，因为你知道我们那个麻辣鲜师里头就是一个叫做谢祖武的先生，对，有了啊。因为其实整部戏里面都是新人啊，只有他一个是真的最资深、最调皮的，最戏精嘛，然后又是真的老前辈这样子。那有时候我们可能刚开始拍戏，我们都不知道啊，然后他就说：“哎，那个你们在等戏的时间哦，我们来玩扑克牌哦，玩扑克牌了，一定要雕啊。”我们那时候其实整部戏最应该说酬劳最多就他嘛，对不对？那是他私底下也在赚，哎，私底下我们的酬劳也都给他。等于说扑克牌是他的主业就对了，他很会玩。然后我们每一个人其实刚开始他在邀约，我们都不敢说不，你知道吗？不好意思拒绝，是不是？然后我都会私底下问他，我说：“哎，是不是拍戏就有这种潜规则？那个长辈叫我们玩牌，我们真的有。”会有像我们以前在秀场里面，他们后台我是唱和声呢，对和声，他人家那个表演一集都几万块，这样我们是唱一天才800啊，对呀，一点点，对不对？结果他缺了一脚，我们就上去顶了。OK， 哎，打了手会发抖，你知道吗？他们曾经有一个下午，我就赢了我半年的酬劳。这么差，你聊聊当时年纪那么小。应该会有一些情愫，对呀，对呀。那在当年，在那个当下，当年啦，对啦，他那时候已经有暗恋别人了。什么东西啊？可以讲吗？有把柄，有把柄，有些把柄，有把柄，有把柄。讲多东西，什么事情？没有，也是在剧组里面。也是同剧吗？同剧，这可以 Google 了。而且 Google 得到，那就 Google 得到就可以讲了。他当年喜欢天王，就先谢祖武啊。要勇敢示爱啊！对啊，他还小，他都已经结婚了，对不对？他也有小孩，当时啦，对啊，当时啦，没有过去啊，没有。我怎么突然解释这一把？情感面试上套一句汉典常讲的话，他不能给你幸福，他至少可以给你舒服。而且还有套一句宪哥讲的。洗洗还是新的嘛？再拜托，对，几拜托，哎，几拜托我，互相讲来讲。后来你看，哎，这个彼此现在都现在也都很好啊。对啊，太棒了！刚那个初恋唱到我们心坎里了，赞赞赞！谢谢他们精彩的演出，谢谢。来，我们看第三组的回忆线索，请看。选秀舞台，就是你那个，哎，是哪一个？啊，我要当歌手啦！对，人人都有明星梦，来，直接带来这首《爱如潮水》。
永远是那么美。选秀出来，对对对对，我当歌手，对，两个有过去合作的经验吗？有过节，有点小过节，今天终于化解了，哦，对对，有化解，而且今天就是个好日子啊，而且还带喜饼来，哎呦，喜饼，喜饼，都是喜饼啊，是谁的？这什么喜饼？他们两个的嘛，我的，你们的，哦，你的喜饼是？对，喜饼，没有，就是朋友的一个，对，朋友的一个那个，我是品牌保养大使，对对对。然后想要送给宪哥，因为他很喜欢宪哥节目，然后一定要我亲自送给宪哥。我还以为是你的蜜月礼，今天就当作是蜜月礼盒送给宪哥了。对对对，对啊，还有宪哥，还有谢谢胶原蛋白。对对对对对，他们现在是当他们这个品牌代言人。对，这个月。哦 ，OK， 这个月，所以就是个月而已。这个月你也要送？没有，他这个等于是好客气哦，他等于是月抛型的，月抛代言。原来是这样。啊，两位合作经验聊一下嘛啊！哦，合作过几次舞台的经验，那就是变成好朋友。但是有一次哦，他那当年兴高采烈找我说：“哎，是我有个短发，哎，大家我是在做木工的，做室内装潢，我有个这个大花的要介绍给你，是案子哦。”哎呦，是哦，我就很开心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就带我去中和哦，他说这是他家哦，他重新全市装潢哦，我很高兴，我就是哦。
付出了120%的心力，我帮他从画图，然后再来这个现场沟通，然后电话至少打了100通 ，OK 是，然后我回家又找人家画了3D平面，哇，那很花时间呢，是，然后他都很满意哦，重点是估价单我写了3天，给他以后，人间蒸发，也做不到啊，你那个可能太。贵呀，你行不行？好朋友，人家都不好意思。不是，不是，先哥，我要解释一下，因为我那时候真的其实还有其他事情在忙，那个是家里面在处理的。OK。对，所以三他估价单都打了三天嘛，三天，所以你看有多长的估价，所以多么详细，所以我都没看完，我就好吧，那就先给别人看，先搁着，对，先搁着，那搁到现在还要做吗？对，你们已经做好了。你看嘛，你这个。真的是钢琴老师哎，这个真的是有过节，但是总该要话交代清楚啊。是这样啊，你是那个太贵是吧？你那个总估价那是800多万的装潢，问题你钢琴家里才7品，对，难怪要搁着。你联络没有？一瓶刚好120万，其实也算是认识的朋友。你请孔金没有？没有，认识的要比较贵。先哥不要这样子，你不要讲他，因为他虽然是帮我估价，我不回他。可是有一次我因为有一首歌需要他帮忙合音，这样子就是叫什么已估不回。哎呦，讲的很严重。哎，已估不回，这个很好，很严重。我那时候有一首歌想请他合音，哦，结果我就也是报了价给他，他连读都不读。啊，不读，没读没回，所以现在今天才正式让我们解除封锁，对，彼此都解除。你封锁我，你看这个，如果交朋友交不对的话，有时候你看正面磁场，后面转换，后面啥都空的。你不要给他掀开了，汤哎呀，奇怪，他就怕热嘛。不，谢谢他们两位，谢谢。来，我们来看下面一个线索，请看。Super Idol 超偶也是一个节目，对，很红。然后两位也都是选秀，都选秀出来了。好，一起来欣赏他们精彩的表演。哎呦！是这样，你会不会和我一样，把希望寄托在别人的身上？你会不会和我一样，直到勉强却还在挣扎？你会不会和我一样，你说我不该梦想和希望？我们只喜欢小确幸。Bye.
觉得我还有太多，献给一个人。怎么样？给谁？露西派。喂，不要关门，不要这样，他有才华。不要这样，不错。现在像你看，不管是哪一些地方啊，他都可以产生一些很好的音乐，对对，把内心世界呐喊出来。你们两个是 super idol 啊？对，我们是超级偶像，我们是同一届的。哦，都第二届。你们是同一届的。那你是当时的？我是亚军，然后他是第三名。哦，那所以要一起来。说明一下这个比赛有不公平，有黑幕，有吗？有第三，第一名，第一名是那一届，第一名是第一名谁？那一届第一名是艾辰，艾辰，对对对，哦，哎呀，怀念他，怀念他，对对对，对啊对啊。那然后他们从第二名里面慢慢去发展自己的演艺生命，对不对？走来其实也算辛苦，嗯，对。但现在还 OK 啦，就是现在开始有觉得就是在做自己喜欢的事情的。你从一个坦克。最近身材变好，已经小一号了呢。哎，小一号用力，瘦很多哎。对对对有在用力健身。以前在比赛的时候，他就有一个称号是粉红坦克。对。然后因为那个时候唱，我记得好像是金姐吗？对对对。金姐就是听我唱某一次唱一首歌，她说：“哎，因为你跟琼英有的比哦，就是你虽然管比较小，但是也算小坦克。”管比较小。管比较小。小管的。他是大管，我是小。我是小卷，对对对，但是我们也是今天第一次合唱，对，我们是第一次合唱，我们真是十几年，我昨天真的是压力很大，就是睡不着，因为是，我在跟他，我觉得跟琼英唱歌真的很累，但是你没有沙管，很拼嘛，很拼这样，对，但是会进步。哦，刚看到一段的这个文字啊，我心里面感动了，就是说。他这个福琼英开了一个签唱会，对对，出唱片嘛，总要开签唱。结果那签唱会变成一部印度的电影，哎，叫做什么？三个傻瓜。喂，没有，只来三位，现场的粉丝，粉丝只来三位，而且这三位都很熟，当时的男朋友还有学长跟一位铁粉，这三个啊。因为那时候我们是有那种前唱会，我们有十强的合集，然后结果到了台中逢甲夜市，因为想到夜市嘛，人一定很多，人潮汹涌，而且是我地盘呢，就不是逢甲大学毕业，对，我想说我都不用讲，应该一堆人在那边等我，结果一进去我们桌子排他们那一长排的，然后我们坐好。就只来了三个，然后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因为以前我们去到那个唱片行都会放鞭炮，然后这次去就冷冷清清，然后那个工作人员就爱理不理，然后我就觉得哈，还一出道就下坡了，对，然后我就觉得有点丢脸，然后结果在保姆车上，我就大哭，我真的就受不了，我觉得太凄凉了。不会啦，人要经历过这些，对，对不对？没有人一出来就天王。宪哥以前在台上主持的时候，下面只有两只狗在交媾，对啊，他照样主持，一只是冰狗，一只连人都没有啊，真的。如果是自己熟识的狗，哎，那就算，是两只野狗，还是野狗？素昧平生嘛，多羞辱人。他们本来互骑，到最后变成拔河。你以为谁拔河？泼热水还不分，还不走，还不走，歌都唱完。就这样子。那在屏东，我记得屏东的签唱会有没有？我们去到那个唱片行签嘛，去到那边我一看，哎。怎么说唱片行的人？哦，我说啊，今天没有人来排队啊。他们啊，我们也没有宣传呐，不好意思，长。我说没关系，大声公拿着就是要这样。有没有门口有一部发财车？我直接站上发财车，哇！吴宗宪看到你底下我介绍，还没在签名，大家赶紧来菜市场过去掠过去，这样到处跑跑跑，毛遂自荐，到最对，永远我们要勇敢的介绍自己，不要怕。像你看那个 Kid 他们呐、啊。哦，还有这个很多，我们就玩很大，到任何地方，人家也不认识他们。自我介绍，我说你要自己介绍，大家好，我是 Kid， 我是谁这样，让人家来认识你，对不对？嗯，对。你看现在才开一次，搞不好就五六个人。多交一些男朋友嘛，他们都来嘛，前男友、前任们，来来来来来了，我有签唱会，谢谢啦。前男友签唱会，对对对，笑哎。来，粉丝许愿池，来来来，文英这边哦，我们等一下要找一位这个我们的粉丝来合唱，打算找谁？嗯，啊，我们选一个吗？有吗？
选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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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自告奋勇的。那我们就唱我们当时那个合集唱的《你们是我的星光》。好好好，我们来欣赏他们的演唱，好不好？谢谢琼英，好，来来，两位来，请坐。好，因为 OK， 来 music。日前冠名赞助播出。